这个校徽很重要。同学们，当你觉醒了属于自己的魔法系之后，校徽就会呈现相应的颜色，比如觉醒了风便是青色，觉醒了火便是红色，觉醒了光便是金色。哦，48号莫凡最后一个，能坐在这里已经不错了。走后门进来的啊！你这狗腿子怎么阴魂不散呢？谁不知道对莫凡论成绩是绝对考不上这里的，小心弄个觉醒失败，那丢人可就丢大喽。凡哥别理他，你肯定能觉醒一个很强的系来。还很强的系？能觉醒个最弱的光系，他就得去烧香拜佛跪谢祖宗喽，和我们慕白那是没法比的。慕白，你一会儿把右手放在觉醒石上，不要有杂念。知道了。你是牧氏家族的人吧？希望你可以觉醒冰系，开始吧。是冰系耶，雾霾果然是冰系。你们觉醒后，该系的天赋会通过校徽上的星子来体现。正常人觉醒了某个系后，徽章上的七颗星子都是暗的，但你们看慕白，他已经亮了一颗星，这说明他的冰系天赋比寻常人更高。人长得帅，天赋又高，成绩还好、啊、好羡慕，我也想觉醒冰系。怎么又和这个渣渣分到一个班了？不过也好，我这天赋正好让他无地自容。好像快到我了。48号莫凡。嘿嘿，原来他就是莫凡啊。我听说是走后门进来的。是啊，所以说你们那些光系水系的不用伤心，这不垫底儿的来了吗？啊，好了，你把右手放到觉醒石上来吧。不要紧张，手不要抖，不然是无法觉醒的。这就是插班进来的学生，但愿别真的觉醒失败啊，我这班主任会被笑的。来什么都好，哪怕来一个光系，千万不要什么都没有。我了个去，人呢？我不会又穿越了吧？我到底是什么？奇怪，好热，好烫，什么情况？我不是已经觉醒完成了紫色系，怎么又多出一个红色？红色不是火系吗？天哪！难道说我竟然觉醒了火和雷两个系？我说这白痴怎么还站在那里啊？不会真的觉醒失败了吧？
那什么？的确是火系，你做得非常好，莫凡同学，你觉醒了火系。哦，火系，谁觉醒了火系啊？觉醒了！我靠，不是吧？这家伙觉醒了火系！我的天啊！刚刚谁说他走后门的呀？是谁啊？是啊，怎么可能？他怎么可能觉醒火系啊？凡哥，凡哥，你是火系？我们班一共才两个人觉醒了火系，你竟然也是火系！你真是太厉害了！凡哥，你好棒啊！火系很棒的。一个火系，你们就有这样的反应了？老子果然是天才，又有双系的天才。紫色一定是雷系，千分之一概率都不到的雷系。他们要知道我之前还觉醒了雷系，那得是什么表情啊！不，既然他们没有看到，那我就先隐藏起来，等修炼大成再劈死那些孙子。等着，都给我等着，我大莫凡翻身之日到了。